咳嗽是日常疾病中最常见的症状之一，有时还经久不愈，让人烦恼不已。除了内服药物之外，我们可以通过按摩穴位的方式配合治疗。《黄帝内经·咳论篇》阐释道，导致咳嗽的病因涉及五脏六腑，而非只有肺脏，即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中府穴隶属于手太阴肺经，出自《素问·离合真邪论》。中府穴又为肺之募穴，肺、脾之气都汇聚于此，故名中府。中府穴所属经络，手太阴肺经，位置在胸前壁的外上方，云门下1寸，平地一类间隙，距前正中线6寸。主调病症：呼吸系统疾病、支气管炎、肺炎、咳嗽、哮喘、肺结核、支气管扩张；运动系统疾病，胸阴痛、肩背痛、肩关节周围软组织损伤，如肩周炎。取穴方法：正坐或仰卧位，双手叉腰，锁骨外侧端肩峰端下方可见一凹陷处，从该凹陷处向下一横指处即为此穴。尺泽穴，古人说万物名称皆有深意，我们来看看尺泽穴中包含了哪些古人的智慧吧。前臂内侧称尺，泽指沼泽，低洼水聚之处。本穴是手太阴经之合穴，属水，位在肘窝，手太阴脉气至此，就像水之归聚处，故称之为尺泽。尺泽穴是肺经上的穴位，是治疗气喘的要穴，善于清肺热，不但治热性咳嗽，还对咽喉炎和扁桃体炎有特效。配合骨穴，可以治疗肘臂挛痛、肘关节屈伸不利；配肺俞穴，可以治疗咳嗽、气喘；配委中穴，可以治疗吐泻；配孔最穴治咳血、潮热；配曲池穴治肘臂挛痛。取穴方法：坐位，手掌向上，肘部稍微弯曲，用食指沿肘横纹从外侧向内侧触摸，在肘弯正中可摸到一条粗大的筋腱，肱二头肌腱，靠这条大筋的外侧肘弯横纹上凹陷处，按压有酸胀感，即为此穴。太渊穴，太渊穴属于手太阴肺经上的腧穴，肺朝百脉，脉会太渊，肺主气，主呼吸，气为血之统帅。太渊擅长补肺虚，既可补肺气之亏损，又可滋肺阴之亏耗。太渊是八会穴之脉会，是脏腑脉气汇聚之处，有条气血，通血脉，助心脉搏动，止咳化痰，补肺益气，扶正驱邪之功。《黄帝内经》曾经说过，诸气者皆属于肺，肺主管一身之气和呼吸之气，所以在肺气不足的时候，就可以选用肺的原穴太渊穴来治疗。太渊穴所属经络手太阴肺经，位置在腕掌侧横纹桡侧，桡动脉搏动处。取穴方法：坐位，伸臂侧掌，在腕横纹桡侧轻触桡动脉，从感觉到搏动处稍往桡侧移动，至凹陷处即为此穴。此穴正对经渠穴上方。鱼际穴，鱼际穴最早出自于《灵枢·本书》，是隶属于手太阴肺经的经穴。此外，鱼际穴还是肺经的行穴。鱼，比喻水中之物，阴中之阳，忌讳，汇聚的意思。因为鱼际穴位于大拇指后内侧，在隆起犹如鱼形的肌肉边际的凹陷处，故名鱼际穴。作为肺经行穴，鱼际穴的主治特点：第一，能治疗肺经疾病咳嗽、咳血、哮喘。鱼际穴五行属火，是肺经的行穴，肺属金，火克金，所以能制约肺经之热。第二，根据行穴主生热，这个穴属于行穴，可以泻本经和脏腑热，可以治疗发热、咽干、咽喉肿痛、声音嘶哑、小儿干积、乳痈、掌中热等症。鱼际穴的3款使用方法：点按式，用右手大拇指按揉左手大鱼际部位，按揉至手掌发热，
然后换作用左手大拇指按揉右手大鱼际，如此每天按摩2到3次，每次大约1到2分钟。手指力量小的人可以棍带手，用棍针操作合掌式，即双手合掌，对搓时两手的大鱼际硬贴合，以搓的双手发热为度。亦可一手固定不动，另一手对其搓动，在两手上下交替互相摩擦1至2分钟。敲击式，如果觉得手指点按的力度不够，可用抱拳礼的姿势，用一侧手指关节敲打对侧手掌大鱼际，或靠双手掌根的力度，在鱼际穴附近互相敲击，至掌侧发热便可。每天坚持按摩，力度适中，可每天做2至3次，每次时间控制在5到10分钟左右。按摩鱼际穴不受地点和时间限制，随时随地都可按摩。注意按摩时力度要适中，就像做运动一样，要循序渐进，不必急于求成。下面和大家分享一个穴位，它就叫做咳喘穴。穴，顾名思义，就是对咳喘有非常好的帮助的穴位，对急性、慢性的咳嗽都会有效果。咳喘穴在无名指和小指骨缝的间隙处，隙处有一个窝，那个就是咳喘穴了。另外还有一个咳喘心穴，它在食指和中指的骨缝间隙的凹陷处。这2个穴位都叫做咳喘穴。有些大人或者小孩咳嗽得很厉害的时候，在这里是有结节的，把结节按揉开，咳嗽就会好了。也可以2个穴位同时进行，这样更加省时省力。按揉的时候，用手指的前端进行按揉，力度要大一些，最好能感到酸痛，这样才能有效刺激到咳喘穴，发挥最大的作用。金渠穴，金渠乃手太阴肺经经穴，本穴具有止咳宁嗽、顺气平喘的作用。金渠穴常用于治疗肺系及胸部疾患，如咳嗽、气喘、喉痹、胸部胀满、胸背痛、掌中热以及无脉症。甲乙经记载，此穴善治胸中怦怦然，甚则交两手而冒，暴毙喘逆。大臣认为背痛可用金渠。百正妇、热病汗不出，大都更接于金渠。金渠穴除了传统上治疗的疾病外，还是治疗落枕的特效穴，效果很好，甚至立竿见影。取穴方法：坐位，身臂侧掌，从腕横纹上一横指桡骨茎突的高点向内侧推至骨边处，可感觉其与桡动脉之间有凹陷处，即为此穴。此影片仅限于居家养生参考，不能代替医生诊断及治疗。关注简单生活，把健康养生分享给您的家人和朋友。订阅本频道并打开小铃铛，以便及时收到最新的养生妙招。